晚会，岳云鹏凭借《新花好月圆夜》大放异彩，逆风翻盘。因为今年的春晚节目，岳云鹏的业务能力受到了许多网友的质疑，但元宵晚会过后，不仅质疑声没有了，还得到了许多网友的好评。在近日，月嫂却发出了质疑的声音，原因是桃花艳来杏花开，不符合自然规律。桃花艳来杏花开，青山和绿水要安排。3月11日，岳云鹏带着一家人踏青，在踏青途中，月嫂和岳云鹏探讨了岳云鹏在元宵晚会的歌词。月嫂表示，桃花艳来杏花开不符合自然规律，因为在北京杏花开的比桃花早，而岳云鹏给出的解释则是，就是二声的桃比四声的杏更适合放在前面。看过小岳岳的解释，不少网友表示没毛病，毕竟岳云鹏说过二声容易红，一定是玄学。我师父这些徒弟比较红的名字是二声，年初刚火孔云龙，龙龙，哎，火到宇宙岳云鹏，师父仅有的两个儿子郭麒麟啊，也是二声，郭芬阳，哎呦，这一定是玄学。看到这一幕，不少网友表示岳哥解释没毛病，毕竟二声在岳哥那里有分量，能红，而且换了确实不好听，不信你试试。也有网友表示，嫂子真的好严厉啊，不能发现一点错误，只要发现有一点不对的地方，就立马能给指出来，不由得让大家想起了小岳岳跟月嫂吵架打的草稿。月嫂的关注点却是在错别字，他不管他跟我吵架，噼里啪啦就骂一顿，人家倒头就睡。我呢，小心眼，我就想你得给我起来吵，你真的把这事弄明白。那你敢把他摇醒吗？我不敢啊。我就拿出纸，拿出笔写。我就想帮你打个草稿，怎么跟他吵？对，我就写跟他吵架的词儿，他跟我回复的词儿我也写上。那你说写完就不用吵了，因为你自己心里都过了一遍，就没气了。我过了一遍啊，越过越生气。我扒拉行，先生。我跟你吵架的词儿我都写好了，你自己看。来，他说：“哎，你过来。”错别字啊。虽然岳云鹏很少在社交平台秀恩爱，更多的是夫妻二人的互黑，但在节目中经常能听到小岳岳谈及嫂子。从小岳岳的描述来看，月嫂属于性格直爽又很有趣的一个人。小岳岳就曾透露，当初两人在婚礼现场时，月嫂想让岳云鹏放刘欢的这一拜。我们结婚的时候，我媳妇非要放刘欢老师的这一拜。这一拜，咱俩是结婚，不是拜兄弟，不是结拜。虽然没有许多肉麻的话，但就是这样的生活中的点点滴滴，显得岳云鹏和月嫂格外的甜蜜。而且郑敏不仅是一位好妻子，也是一位好师娘。作为师娘，月嫂对于岳云鹏的徒弟们也格外的好，之前还带着徒弟们一起去爬山，把家里的一切都打理得井井有条，让岳云鹏在外边没有后顾之忧。众所周知，在岳云鹏刚火要飘的时候，是月嫂一巴掌给扇回来的。在之前，岳云鹏在网上有任何事情的时候，也是月嫂第一个维护岳云鹏。如今看到岳云鹏的唱词有争议，发文质疑，可以说又帮岳云鹏解决了一个后顾之忧。有这么好的媳妇，相信以后岳云鹏会越来越好。你们觉得呢？